啊，尤其看起来拢少年的较侪呢，吼、哦！啊，我拄第一届来上课吼、哦，初级班，我算少年的呢。哇，惨啊！即马怎？长江后浪推前浪呢？即马恁拢一直起来，啊，所以真好，接班的人一直铺开吼、哦。啊，阮这差不多开始拢伫我方叫欧吉上的吼，阮、哦、准备爱退居幕后啊吼。哦啊，所以，唔忙，咱各位军首哈，再接再厉，好，咱秘书长做出的台湾战争史回顾哈，咱继续去那个更加深入的去研究。那么将来，台湾民政府爱靠咱家的生力军，好，来替咱本土台湾人来服务，好，来打拼。那么。我今仔要来讲地方政府甲地方主体，吼，啊，即我是参考这个彭怀恩教授伊出版的这本册名同款，吼，啊，伊原来参考真侪教授所写的文章所编著的，吼，那么伊出足侪有关政治啦、新闻哈、甲政府这方面的册，哈，诶，大家当去甲买来看，哈。台生，好。那么，前个美国的众议院议长哈，奥尼尔有一个名言，讲所有的政敌，拢从源自于地方。好，那么，刚才一定照顾到地方百姓，一些政敌人物开始出色的政敌家。地方政府就是要服务你所管辖这个地方这人民的需求，哈，这百姓的基本的需求，需要咱地方政府来个完成，来个照顾，哈。那么奥尼尔这个就是以前拄啊，1980年代雷根在做总统的时阵，好，伊做众议院的议长。啊，伊跟雷根是对立的，但是因美国人真了解因的身份、因的职责。伊做众议长，就是我那国会人民的代表。那么行政部门的雷根总统，伫因上班时间，所以又讲一句话真有名。伫我早时啊8点到下晡6点这段时间。我跟雷根总统是对立的，因为我爱把关预算，监督行政部门，吼，就是总统，以所作所为。但是6点下班以后，我跟雷根是朋友，吼，所以因的迄个身份的拿捏，吼，做代志的这个标准，吼，拢有拿捏的很好，吼。那么，这讲我大家参考，将来咱伫地方咧做军首，好，上班时间，好，就是咱替百姓服务的时阵，迄阵咱是依法行政，好，咱依照咱中央国会我所通过的法案，配合中央来替百姓服务。好，那么何谓地方政府？好。Local government， 哈，地方政府是指一个国家特定的区域内底，哈，依照宪法还是中央法令的规定，家己来处理区域内的事务，啊，就无关系的主权，哦，所以这个地方机关，通知的机关，哈。那么，所有的地方自治。嘛是爱依照中央的基本政策，吼，唔是讲咱自己家己通过欢喜变哪做安怎做，吼，伫你的郡议会内底，你所要通过的这个法案，嘛爱看中央的政策啦。但是基本上中央嘛会尊重讲，恁伫地方的议会通过好的地方自治的方案，吼，中央原来尽量来配合。啊，卖讲，比如讲，咱要
中国若发以后讲啊，我咱以后卖做一寡高污染的工业，咱要发展观光，那么观光就对环境爱足够的保护，吼，就唔通过去创一寡高耗能、高污染的工业来带台湾做，吼，啊，造成矛盾嘛。你若要发展观光，绝对空气爱好、水爱好、好山好水，吼，啊，那么你若讲去引进一寡外商入来，吼，伊个要做石化工业，要个做高污染的吼化工产品啊，就跟观光产业这个政策的违背了哈。那么中央是拢负责靠主管这方面，但是咱嘛是台湾民政府将来嘛是伫大日本帝国下骹，好，咱是可能将来跟大日本帝国其他的成员是邦联，哈，啊联邦安尼。那么基本上咱无负责国家方面的国安、哦、国防啦、啊、吼，还是外交，这咱无插吼。OK， 好。那么何谓地方自治？地方自治就是伫中央机关监督之下，由地方的人民依法组织的机关来行使职权，基于地方公民意志。哦，对，头拄仔咱咧讲的讲，你的郡议会啊、哦，来做通过法案哈。哦来处理区域内公共事务的一个地方的制度，哈，地方的意志就是地方的人民，哈，所希望讲啊，咱这个所在，咱来新建设什么所在，哈，啊，比如讲要做新的公园，还是要开道路，还是要地方的水污染，哈，空气污染要怎么防治，哈，这方面呢，经过地方的议会呐通过。当然，中央也大力支持。好 ，OK。那么，中央政府跟地方政府有什么主要的关系？好，咱来参考看嘛。第一就是授权的关系。好，中央授权给地方来替伊做一挂代志。好，啊，这有一挂法令。好，中央机关，好，那么有一挂法令的规章。好，爱给地方你去遵守。好，基本的哈。尊重地方，但是也是要同时，但地方也要尊重中央。第二，指挥监督关系。那么中央的政策，地方若要需要配合，那么中央也会给你督导考核。再来，业务委办关系，很多事情无多中央事事项拢去办理，所以爱有一挂业务委托予地方来做。那么地方嘛，上了解百姓的需要，哦，最接近人民，哦，地方就是最基本的一个政府机构。那么这个咱这个政府机构，主要就是要依照中央的政策指示，哈，包括中央的法令，好，咱地方。中央委托咱委办的工课，哦，比如讲，有些中央，比如讲，一条河川，这是属中央级的河川，通过咱这个郡。那么，若要整治，有可能爱有的所在爱截弯取直，爱征收民地，哦，啊，这有可能委托咱地方去征收这些民地，哈，哦。你想知影讲，要安怎跟这些居民沟通，啊，哦，因为中央有些。远在天边啊，比如讲啦，高平地区啊，中央啦伫北部，哦啊，要沟通嘛，是咱地方的人就近可以跟当地的百姓来沟通，哦，可能那漳州介绍伊那袂遐，啊无较边换地，用一个较好的地来较边换，哦，啊这个所在我都因为需要截弯取直，才要用了你的地，哦，安尼来由地方政府来替中央。把这些疑难杂症排除掉，哈，啊，这就一挂业务委办关系，哈，好。那么资源关系就讲，好啊，你要征收土地要经费，哦，那么中央会当编预算来予你运用，哈。那么将来咱若要甲人民征收土地，哈，咱卖像这个中华民国这个查拉政府，你若要征收到土地。什么用什么公告地价，
啊，大家都无欢喜啊，因为广告地价含市价有些拢差一两倍，一千万的物件，伊讲三百万，也是五百万要来征收，好、哦，这个土地，含咱日本母国差足多，日本的母国政府若要来征收土地，拢绝对差不多要加倍的计数，都变啊。所以，那日本人的土地，伊个政府征收就欢喜噶，敢那像去钓菜梗同款，哈、哦。啊，人民嘛未去抗争，台湾自早期开始咧征收土地，就是拢咧抗争，表示人民的权力受到损害嘛，哈、哦。是到尾啊，哇，民进党哦，陈水扁有执政了，哦，较有一个讲啊，依照公告地价搁加几成，好咧用安尼，哈、哦。沟通关系，好、哦，有时啊就是讲，中央有一个政策，哦，譬如讲像即卖核四，去这个核四，中华民国，因这个错误的政策，哦，咱就唔能去恶啊，哦，五核一、核二、核三，那么台湾的电并无欠，台电就是投资过大膨过度膨胀。伊个备载容量超过管，所以做着电拢浪费去。好、哦，啊，比如讲，什么历史件，日本有一个例，日本只高科技个国家，伊对核能个灾变就无法度处理。哦，以前拢认为讲，人能定胜天，叫无影无假。好、哦，一个三一大地震，一、這个核能灾变，哈、哦。把日本的官僚系统哈丑态拢表现出来，那么中华民国这个体制，咱更不敢相信，哈、哦、啊所以，那么将来咱要定政策哈、哦，咱首先爱跟百姓沟通和和谐，沟通和和谐，要做开来做，唔是像中国国民党，因拢是先做，预算拢开落来，开一半落呀，何里要停啊？唔是。唔停啊，唔是安尼啦，合适就是卡哩安尼啦。啊，最佳预算一直咧追加，好、哦。啊，譬如讲像即个服贸，全世界哪咧讲贸易吼，拢、哦、一定为货贸先讲，结果因是为服务贸易先讲，好、哦。服务贸易是人呢，是人买来呢。货贸是讲真单纯，即个物品吼，得、哦、关税偌济，好、哦、啊，我会当互你进口偌济量入来，好、哦，足单纯。哦，因为人是上复杂的，物件就是这项物件，偌济钱，吼、哦、啊扣偌济关税，吼、哦，甚至会损害到你这个行业，啊，甚至你要跟人去签证人，你爱跟台湾地区这些所谓中小企业，吼、哦、相关的企业，因的工会爱派代表出来办公听会嘛，政府甲厂商爱在研讨讲要安怎来配合。政府的政策要开放货贸和进出口，那么关税要定偌济？啊，几年来，咱来关税到降价讲和世界 WTO 标准来啥吼？爱先沟通而好，安尼你来去跟他们签订啊，人唔甲袂反对。结果唔是啦，去跟他们签订啊，签好啊了，卡转来讲叫咱拢爱吞落，自己拢袂使改，啊，这台湾人卡吞的落，好、哦，啊，所以即个。这学生哦，真厉害！这少年的哈，人家今嘛是合作网络战争呢，哈、哦，这套网络战争，民进党这欧里桑级的哈、哦，就无法力啊！你看，因有法多伫短短时间内号召五十万人出来抗争，哈、哦，佮真和平收场，按部就班，很有秩序，哈、哦，啊，佮做有创意的。哦，像讲这太阳花，准备也讲叫做太阳花学运，啊，这个苦啊个，目睭花花，迄个爱看眼科啊，吼、哦。后，所以即摆我外口看人咧卖金蕉，伊说太阳花一斤45块。啊，都无多，因你当个拢出这款嘞，后迄马卡龙，哈、哦，我马卡族的啦，马卡我马卡道族的，啊，迄个马卡龙。哦，伊迄只鹿茸哦，迄
那要甲买一斤吼，迄鹿啊唔知爱抬偌济，迄鱼啊内底迄毛都足轻的呢吼，拢全即款的。啊，讲了即发讲一个故事。啊，咱若要做政府官员吼，伫地方要照顾百姓。我讲这个故事中，因中国人都来台湾，吼、哦，做个收红包的，吼、哦，啊有养猪户吼，无、哦、甲包红包去，吼、哦，伊就来突击前头。啊，你用啥咧甲饲？早期呐，四五十年前拢嘛饲喷啊吼，迄、哦那个厨余啊，啊即卖伊讲，哦，你用迄无卫生，袂使开罚单，一个月后佫无送红包来，佫来突击前头。啊，你即卖用啥咧食？我将拢买饲料好食，吼、哦、啊！饲料啊，你这饲料有这个抗生素，吼、哦，这违反，搁开罚单去，一个月搁无送红包来，啊好啊，搁来啊，佮问讲啊，你即卖用啥好食？讲无啊，我即卖无咧饲啊，啊无你啊，猪啊拢食啥？无啊，我即卖每一只猪啊拢发两百块叫伊家己去食，吼、哦。我、哦、你看，咱唔去糟蹋咱台湾人吼、哦，咱是要来服务咱本土台湾人，唔是中国人来，伊就要甲咱压榨吼、哦，啊定一挂法令规章，定甲足严的，伊就是要利用这法令规章来上下其手吼、哦。好，过来人事任免关系哈、哦，有一挂嘛是爱中央指派这个。专科的事务人员，哈，专业的这方面的哈，啊，那么这些人嘛，爱经过中央的所办的考试，哈，啊，就譬如讲像咱拢经过郡守考试通过，哈，啊，当然你若做不好，中央嘛有一挂法规、行政法规，哈，伊咧甲你算像咧评分啦，哈，就讲这个考绩啦，哈，这方面的，哈，好，那么咱地方政府。有啥物款的功能哈？第就是要减轻咱中央政府的负担，适应地方的特殊的需求，哈啊，比如讲，我屏东哦，进前这县长也做了袂歹，哦，去发展这个鲑鱼，哈、哦，这个事业，哈、哦，鲑鱼较早，我做囡仔人食足济呢，啊，迄阵日本人可能也无时间，后尾啊。咧沙司面，大家拢要食鲔鱼的沙司面吼。哇，沙司面，我这个鲔鱼煞一直咧愈来愈多，但是价钱拢无好，吼、哦。啊，尾也是屏东县长吼，因咧办这个鲔鱼季，哦，啊，改插做一个，有一个，算有一个故事安尼吼。啊，大家拢来屏东啦，到四五月，都拢去屏东食鲔鱼哈。那么如果即马鲑鱼季一个开始，哇！他发现讲，哇，场地无够大啦，足侪人要来遮，要甲西港、东港遮开这个日本料理店，啊，场地无够，啊，停车场也无够。那么是毋是爱扩建鱼市场，爱扩建这个美食区，嘛爱扩大这个停车场？啊，无来，规个他家规个单工，家人拢脱死了了，吼、哦，动弹不得，吼、哦，安尼要赚到钱嘛困难，因为你的人潮无多，真紧入来，真紧一批食完出去，吼、哦，搁一批入来。那么爱征收土地，那么这个牵涉到讲西港，吼、哦，有的是属这个渔业署管的，哈、哦，中央管的。那么伊边啊这土地，啊，要征收，有的是中央的土地，有的是管的土地。那么才要办一挂代志，啊，这地方的需求，就要地方来配合中央哈、啊，来替中央处理掉哈、啊 okay。好，保障人民需求啊，这就是讲你地方的人民从基本的，一般来讲就是讲交通爱好哈、啊，啊，基本的生活的这个条件啦哈、啊。你卖讲像中国今嘛为着干那过发展经济。无咧控制空气污染，因即马应该咧食着苦啊！即马外国只高级派去伫北京啊，只总公司的只外籍技术人员，哈、哦，经理哈、哦，
即马真侪开始咧申请要离开中国，因为因未堪你阁大较大嘞，因知影讲阁大嘞，遐肺部会歹去，啊，这不可逆转，哈、哦，所以因甘愿钱歹赚，哦，加倍薪水要甲留伊也无爱，拢要举家迁移，要离开，要等因家己的国家，哈、哦，啊，所以，但是咱嘛受到伤害，哈、哦，另外，较早敢那十。差不多十几年前开始有听到沙尘暴，近两三年开始听到雾霾，吼、哦，啊，这雾霾嘛是对咱的呼吸道，吼、哦，有真大的伤害，吼、哦，啊，咱住伫个边啊，吼、哦，加减若东北季风飞来，咱嘛就对了，哈、哦，好，好，促进民主甲培养民主政治的人才，吼、哦，各位，好、哦，恁即马拿去做军秀，好、哦，啊，恁若做了表现好。冇真有可能，提拔你来做州长，哈、哦！啊，所以一定培养利用这个时阵，培养一挂优秀的政治人才，来铺头起来，哈、哦！军秀将来择优录用，来提拔你起来做州长。那么州长嘛是地方政府的一种，哈、哦，只是伊的范围佫较宽。那么州长哪个做较好，冇可能，哦，起来做咱的总理，还是中央级的。官员哈，好，过来发展地方特色的经济，解决民生问题。我头拄仔咧讲的这个尾鱼季，啊是这个恒春这边哈，因这个观光季哈，哦春啊，哦这种算一种哈。那么恒春家，那个恒春半岛有一个缺点，就是讲伊的腹地真矮。平原足少的，拢大部分拢是山，啊，所以你若到假期哇，规个恒春街啊啦，也是肯定都拢塌到甜甜的人，吼、哦。那么要安怎疏解交通？吼、哦，啊，即马台湾人讲，啊，是毋是冲这个海上啊、哦、蓝色公路？吼、哦，啊，但是确实嘛无成功嘞，吼、哦。啊，所以将来那。当这个恒春干呐是东江军管哈，希望你嘛新的军秀会当有上较好的步哈、哦，来解决这个问题哈，啊、哦、在解决民生问题哈、哦。你那人解决这边啊，那太子拢袂叮当哇，生意也歹做哈。那么发展位于观光地哈、哦，这嘛是地方特色哈、哦。啊，恒春得天独厚，好、哦、你那。到寒天北部，哦，拢是足够落雨，啊，寒到要死，啊，特别恒春遮拢袂落雨，足烧热啊，哈、哦。好，那么所有的民主的国家嘛，袂使无国会甲法院，因为国会所立的法是保障多数人的利益，哈、哦。那么法院是保护少数人的权益，哈、哦。行政部门要依照国会所通过的法案。来依法行政，哦，所以咱虽然是地方政府，哦，做官守，咱所作所为，拢爱伫国会所通过的法案内底来发挥，哈、哦，来创造台湾人民最大的利益，哈、哦。好，那么我想稍微来讲即马乌克兰这个克里米亚，哈、哦，这黄色的这线条，哈、哦，这个就是乌克兰。这黄色的这拢是家属讲，所以要通过这个欧盟的这些成员国家的这个家属讲，然后80%以上拢爱经过乌克兰，啊，即嘛乌克兰跟俄罗斯拼命啊，哈，因为伊去占领克里米亚，好嘛，和克里米亚公投了，哈，伊去跟加入这个俄罗斯，啊，即嘛俄罗斯佫放掉要甲乌克兰。断瓦斯，要甲断气，你看呐，伊欠伊头20亿个美金的加租钱无行，啊、哦，啊，但是这嘛会去损害到欧盟这些国家，哈、哦，因为加租在那当后边换欧盟煞无加租好用嘞，哈、哦，而且个好加在即马已经开春啊，较无遐冷啊，哈、哦。那么其实乌克兰伊有分这条红线，这条河流哈、哦，东边这叫做东乌克兰，这边拢。较亲俄罗斯，西边这边在西乌克兰是亲欧盟的，
啊，这边有真济所在是有诶地区，吼60%以上是拢讲俄语。克里米亚诶，迄个俄罗斯并吞，就是伊利用的理由讲，伊要去保护讲俄罗斯语言的即个克里米亚诶百姓，吼。啊，所以我作反了讲，这里就克里米亚哈，啊，这里范围是乌克兰，哈。另外，这里克里米亚。黑海俄罗斯黑海舰队中部就是这个塞班之家，好 ，OK。那么这个是一个真重要军事基地了哈。那么重要，我正要讲的就是讲克里米亚，俄�罗斯人占这边60%嘛，好58%，乌克兰人刚才24%。那么俄罗斯就是讲伊要来保护，到尾60%俄罗斯伊的讲俄罗斯语言的人，啊，这荷兰。真烦恼就是讲，乌克兰语虽然是官方语言，但是大多数的人用俄语。啊，你看，啊，你甲想讲咱即马台湾，台湾即马，尤其少年呢，啊，80%以上，差不多拢用北京哩咧沟通呢。吼，啊，那中共来讲，伊要起兵要来保护，讲北京话的中国人的时候，哇，啊，咱真正。差嘛呢？哦，所以咱将来咱，我建议咱民政府哈，将来啦哈，语言政策，哦，咱是美语、日语，即马博士用有咧用的拢遮嘛哈，美语、日语、台语、闽南语、北京语、客语。啊，你注意个看，我是安那，这两个蓝色的，闽南语敢唔是台语吗？好，哦，我伫这边请大家注意，闽南语绝对不是台语。闽南语为什么叫闽南语？福建简称闽，福建的南部漳州、泉州、厦门、金门，加合做闽南，因所讲的话叫做闽南语。那么，现在咱即马台湾人有遮济拢咧讲闽南语，即个为地仙公开始讲起。好，地仙公甲荷兰赶走，那么地仙公起兵25,000人来遮兵。大部分拢闽南地区的人，包括因的军师陈永华，吼，哦，嘛是漳州遐人，啊，所以因来因的官方语言就是闽南语，所以伊统治台湾20几年，包括话大清来管台湾212年，大清所派的官员嘛是就近为福建闽南家派官员来，所以闽南语拢一直拢是官方语言，包括客家语言，吼，哦，桃竹苗家嘛是大清为广东那边就近派官员来管，所以陶祖苗家就拢讲客语较侪，吼，哦。会使讲陶祖苗家客语变成是官方语言，那么其他讲闽南语较侪，闽南语就是官方语言。台湾人就也学官方语言，日本人来甲咱管50冬呢，咱的爸爸妈妈、阿公阿妈日语就写写给啊，吼，哦，阮爸爸妈妈因同学会来，大家拢嘛拉日语，吼，哦。啊，讲台语讲讲就掺日语就搁掺落，吼，哦，50年就会当改变语言，何况讲大清甲郑成功来甲咱管240几冬，当然咱平埔族都差不多会用通话语，大家拢嘛要学外来先进的语言，各有分支的。咱正港的台语合作高沙族的语言，也是平埔族各族的语言，这才是正港的台语。咱即马搞错方向，把闽南语当台语。其实，闽南那个那个平埔族的语言吼，真可惜，啊，都真侪拢吼失，差不多拢失传去啊。剩三个语言，尤其西拉雅族，看救会倒来未？吼，啊，无其他吼，差不多中风的中风啊，讲袂清楚啊，啊，老的老家无出去啊，拢讲的拢漏风啊，拢音也袂准啊，吼，啊，有诶带高病房。看迄个上手啊，哈，好，啊，所以咱即马将来，你即马甲看，即基除了我拄啊讲的高沙族语言，高沙族语言，哦，高沙族的童心，拜托你们好好保存你们语言，还有文化、生活习俗，哈，哦，这个才是高沙，才是台语，哦，或者平埔族的基拉雅语，或者是克马兰语，哦，那么其他通通是外来语言了，哈，哦，美语、日语、闽南语、北京语、客家语。这个都是外来语言，
那么既然其他通通外来语，我们为什么不把美语当作第一语言？现在的先进的国家，好，先进的科技，你要跟人家做生意，美语是一个国际语言，所有的新的论文论述都是用英文写的，好，所以我们要把美语当作第一语言，然后日语是我们的官方语言，好，好，台语是我们尽量你平常沟通，好，你在组里面同一组的要沟通，你们好好去用正港的高沙族台语来讲，好，好，闽南语、北京语、客家语，我们通通可以把它称作官方语言，好，为头到尾这拢拢个讲叫做官方语言，没有歧视他们，你有才调你去讲，好，但是我们是以美语为第一语言，日语为我们的国语，其他的通通叫做官方语言，这没有语言的歧视，哈，应该不会有什么反抗。OK， 那将来台湾这大家拢会晓吼讲几啊款话，中国人来就飞扬，嗯，你可能敢那无共族个呢，无共国个呢吼，确实无共国，咱堪咪血都无共款啊，基因抽改拢无共吼。那么咱个国族的认同吼，咱来了解，大日本国个人，台湾人，台湾人是平埔族加高沙族。来对照中国人啦、啊、华人啦、啊、汉人、唐山人，好，我们不要弄错了，我们是大日本帝国的台湾人，哈。OK， 过来，那个国王跟新王，哈，来对照忠诚跟这个叛逆，哈。咱家的啊，将来咱的自卫队，咱嘛是爱有一挂新的武器。但是你买好的武器和自卫队，啊，你要让他们有一个心理心防，哦，这个忠诚度爱排上重要，不是武器上重要，哦，你说像我们中国，万里长城开那么多钱做一个防卫设施，哦，结果，啊，就开一些钱把那个修在什么山海关，哦，天下第一关这个修备门打开就你里面了，万里长城才有路用，吼，哦，同款，吼，哦，迄就是用钱用买收的，迄就叛离出去，吼，哦，啊，所以心防最重要，唔是讲你上好的武器就解搞，好的武器结果人带枪投靠我，你了钱佮了人，吼，哦，好。那么咱的防卫策略就是讲，咱美国、日本、台湾。美日台爱合作来对照对抗国民党加共产党这两个政权，人伊即马国军、共军拢是中国军呢，好，哦，所以台湾人莫够要国民党便宜啊，好，哦，因是中国心，因无台湾心，好，哦，好，那么今仔时间的关系，我先讲到这，多谢各位，谢谢大家，做拍拼，感恩。各位同事下课休息十分钟。